我在德国打零工，看到车间里一台机器有异响，就顺手调了一下。1周后发现整个集团的技术总监都赶来了。机器发出异响那天，慕尼黑郊外的天空是铅灰色的，像一块进了油的旧帆布，沉沉地压下来。欢迎您来到最美故事馆，祝您生活愉快，好运连连。我们开始今天的故事。陆晋生刚结束夜班，眼皮沉得抬不起来，耳朵却还醒着。那声音细细的，像一根生锈的钢针，间歇性地刮擦着车间庞大的以稳定轰鸣为背景音的寂静。他来自那台老旧的龙门铣床，厂里人都叫他老将军，服役超过20年了，躯干上有些地方的绿漆磨得发白，露出底下深色的金属骨肉。陆晋生停下脚步，他并不是这车间的正式工人，只是劳务公司派来的零工，负责物料搬运和简单的清洁。按理说，机器的事轮不到他管，也容不得他管。但那声音钻进他耳朵里，却勾起了别的东西，不是知识，不是规程，而是一种更深、更久远的身体记忆。许多年前，在中国南方那个同样弥漫着机油味的小作坊里，父亲修理农机时，轴承将坏未坏前，就是这种不肯安分的预告着什么的嘶鸣。他鬼使神差地走过去。操作老将军的德国老师傅汉斯刚去了休息室，机器暂时停着，但总电源还通着，控制面板上几个小灯兀自闪烁，像沉睡巨人的不安眠的眼。异响似乎是从侧面的传动箱部位传出来的。陆晋生蹲下身，借着车间高处惨白的灯光，他看到箱体侧下方有一片油渍，新鲜，尚未沾上太多灰尘。他从旁边废料桶里扯了段干净的棉纱，仔细擦了擦那片油渍，然后在传动箱外壳上几个可疑的螺栓和接缝处轻轻敲击，倾听，手指的触感通过扳手传导上来，细微的震动差异告诉他，里面有个家伙松了，也许是轴套，也许是别的什么。工具箱就在不远处的墙边，上着锁，但汉斯的个人工具柜没锁。老师傅信任这个车间里的人。陆晋生犹豫了大概3秒钟，他想起劳务合同上的免责条款，想起工头克劳斯那张总是绷着的脸，想起自己好不容易才在异国他乡找到的这份勉强糊口的活计。但脑海里父亲佝偻着背，将耳朵贴在拖拉机发动机上凝神细听的样子却越来越清晰。那时父亲常说，机器跟人一样，难受了会出声，等他真病倒了，治起来就贵了。他吐出一口长气，像是要把那些瞻前顾后的顾虑都吐出去。打开汉斯的工具柜，里面工具摆放的如同博物馆陈列，整齐的近乎刻板。他取了一把合适尺寸的内6角扳手，又找到一小罐密封胶。回到老将军的身边，他找到那个感觉最松动的检修盖螺栓，小心翼翼地将它松开一圈，挤出一些旧密封胶，然后均匀地涂上新的，再重新拧紧。他拧得很有耐心，依靠指尖感受着金属螺纹咬合的力度，既不能太松，也不能过紧导致变形。接着他又检查了相邻的几个螺栓，给其中一个似乎也有些松动的稍稍加了点力。整个过程不超过10分钟。最后他用棉纱彻底擦干净那片油渍，将废料扔进指定垃圾桶，把工具原样放回汉斯的柜子。做完这一切，车间里只有其他机器的轰鸣，那根生锈钢针般的异响消失了。陆晋生站在原地又听了一会儿，只有老将军沉睡般平稳的寂静。他捏了捏因为专注而有些发僵的手指，转身离开，去赶通往城郊廉价公寓的早班电车。窗外开始下起冷雨，他在摇晃的车厢里疲惫地闭上眼，很快就把这件事抛在了脑后。这不过是他漫长打工生涯里一个微不足道的插曲，像水消失在水中。1周后的早晨，陆晋生照常在开工前清扫自己负责的区域。雨下了1周，今天终于放晴，阳光透过高大的窗户斜射进来，在光洁的水泥地上切出明亮的光带，灰尘在光柱里飞舞。气氛却有些不同寻常。平时这个时间，工人们要么在开机预热，
要么聚在一起喝咖啡闲聊，今天却三五成群的低声议论着什么，目光不时瞟向车间入口。连总是板着脸的工头克劳斯也显得有些紧张，不断整理着自己并不凌乱的工装。9点整，几辆黑色的奥迪轿车无声地滑入厂区，停在车间门口。车门打开，下来几个人，为首的是一位头发灰白、身材高大的老者，穿着剪裁合体的深灰色西装，没打领带，眼神锐利如鹰隼，扫视车间的样子像是在检阅自己的疆土。他身边跟着厂里的生产经理、技术主管，还有几位陆晋生从未见过的同样衣着考究的人。克劳斯立刻小跑着迎了上去，态度是陆晋生从未见过的恭敬，甚至有些诚惶诚恐。那位是施密特先生。旁边同样做清洁工的波兰同事马雷克凑过来，用带着浓重口音的德语低声说，声音里有压不住的兴奋和敬畏。整个集团的技术总监，老天，他怎么会来我们这个分厂？还是这么突然？陆晋生心里咯噔一下。施密特这个名字他有点印象，好像在厂内杂志上见过，是那种活在传说里的大人物。他看着那群人被簇拥着，径直朝着老将军所在的区域走去。汉斯老师傅已经等在那里，脸上混杂着困惑与不安。施密特没有多寒暄，直接示意开机。老将军醒了过来，发出低沉有力的轰鸣，开始执行一个简单的测试程序。施密特背着手，微微侧头，凝神倾听着。他的随从们屏息静气，车间里其他机器的声音仿佛都自动降低了音量。陆晋生感到手心有些出汗，他握着扫帚柄，站在不远不近的地方，假装低头清扫一块本来就干净的地面，耳朵却竖得尖尖的。机器运行了大概5分钟，施密特抬起一只手示意停下。轰鸣声渐息，他转向汉斯，问了几句什么，语速很快，声音不高，但隔着一段距离，陆晋生也能感受到那种不容置疑的权威。汉斯摇摇头，摊开手，脸上困惑更深。施密特又转向生产经理和技术主管，他们的回答似乎也不能让他满意。然后施密特做了一件让所有人惊讶的事，他脱下西装外套递给身旁的助理，然后卷起挺挂的白衬衫袖子，走向老将军的传动箱一侧，正是陆晋生1周前蹲下的位置。他蹲了下来，姿势和陆晋生那天出奇的一致。他用手指摸了摸箱体接缝处，然后侧耳贴近，用手指关节轻轻叩击不同的部位。时间1分1秒过去，车间里静得能听见灰尘落地的声音。陆晋生觉得自己的心跳声大得惊人，撞击着耳膜。他想起自己涂的密封胶，想起那个被他重新拧紧的螺栓。难道是自己弄坏了什么？一个可怕的念头攫住了他，也许那一响是什么严重故障的征兆，自己贸然的处理掩盖了问题，现在被这位技术之神发现了，接下来就是追责、开除，或许还有索赔。他仿佛已经看到克劳斯怒气冲冲的脸，看到自己拖着行李再次流落街头的景象。异国他乡，举目无亲，语言还不甚流利，一份零工就是全部依托。冷汗顺着他的脊椎慢慢滑下。施密特终于站了起来，拍了拍手上并不存在的灰尘。他的脸上没有什么表情，但眼神里的锐利似乎缓和了一些，甚至带上了一点难以解读的玩味。他环视四周，目光扫过噤若寒蝉的工人们，最后竟然落在了角落里握着扫帚，试图把自己缩得更小一点的陆晋生身上。谁？施密特开口了，声音不高，却清晰地传到每个人耳朵里。动过这台机器大约1周前。所有人的目光像聚光灯一样唰地集中到了陆晋生身上。克劳斯的脸色瞬间变得苍白，随即涨红。汉斯也惊讶地看向他。陆晋生感到血液一下子冲上头顶，又迅速退去，留下冰冷的麻木。他知道自己必须站出来。他放下扫帚，喉咙发干，用尽量平稳但依然有些发颤的声音，用他那并不流利的德语说，是我，施密特先生。我
我听到有异常响声，就检查了一下。你，克劳斯几乎要跳起来，你只是个零工，你懂什么机器？你做了什么？施密特抬手制止了克劳斯的爆发。他走向陆晋生，步伐沉稳。陆晋生能看清他灰白色眉毛下那双深邃的蓝眼睛，此刻正仔细地打量着自己，目光里没有预想中的怒意，更多的是探究。你做了什么？施密特重复了克劳斯的问题，但语气平静。陆晋生吞咽了一下，强迫自己回忆那天简单的动作。我听到持续的刮擦声从传动箱那边，我看到有新鲜油渍，我猜想可能有螺栓松动，导致密封不良，有点渗油，并且引起异常震动和噪音。所以我找到了那个最松的检修盖螺栓，重新做了密封，拧紧了它。还有旁边一个也稍微紧了一下，用的是汉斯师傅工具柜里的内六角扳手和密封胶。我很抱歉，没有授权。你怎么判断是哪个螺栓？施密特打断他，问题很具体。我敲了敲外壳不同的地方，听声音，感觉那里的震动有点空。陆晋生回答，手不自觉地比划了一下，然后螺栓本身用扳手试着轻轻加力时，感觉它比其他的要软一些，没怎么费力就转动了。施密特沉默地看着他，几秒钟的寂静对陆晋生来说漫长的像一个世纪。然后这位技术总监点了点头，很轻微的一个动作却让陆晋生几乎停止的心脏重新跳动起来。异常响声消失了，施密特转过身对着生产经理和技术主管说，声音恢复了那种惯常的陈述事实的语调，不是巧合。他处理的位置和方式恰好解决了一个我们设计部门正在关注的老型号常见潜在问题，长期震动导致的特定部位应力集中和微幅松动，初期表现就是异响和微量渗油。如果放任不管，继续发展，可能导致箱体结合面磨损，甚至传动轴轻微偏移，维修成本和停机时间会大大增加。他顿了顿，再次看向陆晋生，这次目光里多了些别的东西。你受过机械训练？陆晋生摇摇头，汗水浸湿了他廉价工装的后背。没有，先生。我父亲以前在家里修理农机，我小时候在旁边看，有时候帮忙递工具。他顿了顿，想起那些弥漫着柴油和铁锈气息的午后，父亲满是油污的手和专注的侧脸，一种遥远的酸楚和暖意交织着涌上心头。他教过我一点听声音判断毛病的方法，说机器说话要仔细听。施密特认真地听着，然后说，这不是学校里能完全教会的东西。他转向克劳斯和生产经理，这个年轻人不应该只做清洁和搬运。事情后来的发展超出了陆晋生最狂野的想象。他没有被开除，没有被责备，相反，他被调离了劳务公司，直接与分厂签订了正式的技术学徒合同，工资涨了一截，更重要的是获得了系统的培训机会。汉斯老师傅主动提出做他的指导师傅，态度从之前的客气疏远变成了真正的接纳和欣赏。厂里人看他的眼神也变了，好奇、惊讶，或许还有一丝不易察觉的羡慕。但这一切带来的晕眩感过去之后，陆晋生心里更多的是忐忑和不真实感。他依然每天乘坐早班电车，穿过渐渐熟悉的城市风景，来到车间。只是身份不同了，他开始学习看复杂的图纸，学习使用精密的测量仪器，学习德国人严谨到近乎苛刻的工艺标准和流程文件。语言是一道更高的墙，技术术语像陌生的暗礁，他必须花比别人多几倍的时间去查阅词典，去背诵记忆。有时候听着培训师快速而清晰的讲解，看着周围年轻德国学徒轻松理解、踊跃回答的样子，他会感到一阵熟悉的、冰冷的自我怀疑从心底冒出来。我真的能行吗？那次只是运气吧，不过是凭着一点过去的老经验，瞎猫碰上死耗子。系统化的知识、深厚的理论、
这些我都没有。我会不会很快露馅，让施密特先生失望，让汉斯师傅难堪？深夜，在廉价公寓里，他对着摊开的教材和笔记，台灯的光晕晃得眼睛发涩。他会想起远在中国的家，想起母亲电话里小心翼翼的问候和掩饰不住的担忧，想起父亲早逝后家里一直不算宽裕的境况。他出来打工，本只是想挣几年钱，帮衬家里，也为自己攒一点看不到具体形状的未来。他从未想过要在这里，在这个以精密制造闻名世界的国度，踏入一个需要真正技术和知识的行当。这感觉像是被一股巨大的、不由分说的潮流推着，走向一个未知的、令他有些恐惧的深海。汉斯看出了他的焦虑。一天午休，老师傅递给他一杯咖啡，在他旁边坐下，望着车间里忙碌的景象，慢慢地说：路，你知道施密特先生为什么那天会来吗？陆晋生摇摇头。汉斯喝了一口咖啡。集团有个老设备健康监测项目，抽检各分厂使用超过15年的关键设备。老将军是被抽中的一台。他们带着高灵敏度的振动传感器和热像仪来，本意是想记录他衰老的数据，建立预测模型。没想到传感器数据显示，他关键传动部位的振动值比上次大检时记录的数据还要好，接近新机的水平。而最近一次的维修记录是1年多前。这引起了项目组的注意，所以施密特先生才亲自来了。汉斯转过头看着陆晋生，他不是来挑毛病的，至少不完全是。他是来看是什么让一台老机器返老还童的。结果他看到了你。老师傅拍了拍他的肩膀，别小看那10分钟，那需要耳朵，需要手感，需要一点直觉，更需要责任心，对机器，对工作本身的责任心。这些不是每一张漂亮的学历证书都一定能带来的。技术很重要，标准很重要，但有时候和机器对话的能力同样重要。施密特先生看重的是这个。这番话像一颗定心丸，暂时安抚了陆晋生内心的波澜。他开始更努力地学习，同时也更加留意车间里各种机器的声音和状态。汉斯也乐于教他，不仅教规程，也分享自己几十年积累下来的那些手册上不一定写的经验感觉。陆晋生发现自己童年时在父亲身边耳濡目染的那些模糊的常识，与德国人系统严谨的技术体系之间，竟然能找到某种奇妙的呼应和连接点。他渐渐能听懂更多机器的语言，处理一些小问题也更加得心应手。同事们也慢慢真正接纳了这个话不多，但手脚勤快、眼里有活的中国年轻人。几个月后，陆晋生迎来了学徒期的第一次阶段性实践考核。任务是独立完成一台中型车床的预防性保养和几个指定精度零件的加工。他按照规程一丝不苟地操作，清洁、检查、润滑、调整。但在加工最后一个复杂曲面零件时，刀具发出了一种极其轻微、几乎难以察觉的嘶声，切削下来的铁屑颜色也比正常的略深一点。按照考核标准，他的操作完全正确，加工出来的零件尺寸也在公差范围内，可以交差了。但陆晋生停了下来，他关掉机床，拿起那个零件，仔细看切削面的纹路，又看了看刀具。那种嘶声和铁屑的颜色，让他想起父亲有一次打磨一块特别硬的合金钢时的情形。父亲当时说，这种声音和颜色意味着刀具的寿命快到极限了，或者切削参数需要微调，否则下一个零件精度可能就会超差，甚至可能损伤工件表面。考核官，一位严肃的资深技师，看了看表，催促他：陆，时间快到了，零件合格，可以结束了。陆晋生犹豫了一下，如果现在更换刀具或者调整参数需要时间，可能超时，影响考核评分。而且他的判断只是一种感觉，万一错了呢？为了一个可能的问题去冒考核可能扣分的风险，值得吗？
他眼前闪过施密特先生蹲在老将军旁倾听的样子，闪过汉斯师傅信任的眼神，也闪过父亲在昏暗灯光下为了一个几乎看不见的缝隙反复研磨的侧影。他深吸一口气，转向考核官，用尽量清晰的语言说：对不起，先生，我认为当前刀具状态可能无法保证下一个相同零件的最佳精度，或者有损伤工件的风险。我请求更换新刀具，并微调一下晋级速率。这可能会超时，但我认为有必要。考核官愣了一下，仔细看了看他手中的零件和机床，没有立刻回答，而是走到一旁，与另外2位观摩的技师低声交流了几句。然后他走回来，脸上严肃的表情松动了一些，点了点头：可以，按你的判断操作，时间可以适当延长。陆晋生迅速而稳妥地更换了刀具，调整了参数，重新启动机床，加工新的零件。这一次切削声音平稳流畅，铁屑颜色正常。新加工出来的零件精度不仅完全合格，关键表面的光洁度甚至比考核要求的还要好。考核结束后，那位严肃的考核官在他的评估表上写了很久。最终陆晋生的实践考核成绩是优秀，评语中除了肯定其操作规范、结果精确外，还特别加了一句：具备出色的工艺过程观察力和基于经验直觉的预判能力，展现了超越其当前培训阶段的潜在技术素养和对质量负责的态度。这份评语后来被汉斯笑着拿给施密特先生看。不久后，陆晋生获得了一个机会，被选派去集团总部培训中心参加一个为期2周的高级技工预备课程。和他一起的都是各分厂选拔出来的优秀青年技工。在总部培训中心，陆晋生见到了更广阔的世界，也感受到了更大的压力。课程深入，节奏快，竞争气氛浓厚。在一次小组协作解决复杂装配精度的模拟项目中，陆晋生凭借对细微手感差异的敏锐把握，提出一个调整装配顺序和微调预紧力的方案，成功将装配误差控制在了小组中最优水平。这个方案被培训导师作为典型案例进行了分析。课后，一位来自集团研发中心负责精密装配技术的工程师找到了他，详细询问了他得出那个方案的思考过程，并留下了联系方式。培训结束，回到分厂，生活似乎又回到了原来的轨道，学习、工作。但有些东西已经悄然改变。他不再是那个随时可能被替换的零工，他有了清晰的职业路径，获得了尊重，甚至开始有一点模糊的关于未来的想象。他给家里打电话时，语气里也多了一些底气，母亲的笑声听起来也轻松了许多。然而，生活的涟漪并未停止。一天，陆晋生被叫到生产经理办公室。办公室里除了经理，还有一位衣着干练、神情略显焦急的中年女士，自我介绍是总部某重要项目组的供应链协调员。陆先生，他开门见山，我们遇到一个棘手问题。项目中的一个关键定制部件由一家长期合作的海外供应商加工，最后一道精磨工序后，批量出现了我们无法解释的极其微小的表面应力痕迹，不是划伤，更像是某种不均匀的微观变形，影响疲劳强度。供应商自查了工艺，找不到原因。部件已经空运到我们这里的检测中心，重新加工时间完全来不及，项目节点压力巨大。负责这个部件的工程师想起了你培训时的案例，以及施密特先生曾经提过你处理老将军的事。我们想请你过去看看，纯粹是从一线技工的经验直觉角度提供一点不同的视角。当然，这完全在你本职工作之外，你可以拒绝。陆晋生怔住了。总部项目、关键部件、海外供应商都解决不了的问题，让他一个学徒去看，这听起来简直天方夜谭。生产经理也面露难色，显然觉得这要求有些过分，但又不好直接拒绝总部来的人。陆晋生的第一反应是想退缩，这潭水太深了，
远远超出了他的能力范围。但那位女协调员眼中的焦灼和期待，还有他提到施密特先生时的语气，让他无法轻易说出不字。他想起了那次考核时的抉择，想起了自己走到今天，似乎总在一些看似微不足道的多此一举或胆大妄为的关头，被命运推着向前一步。我可以试试看，他听到自己说，声音有些干涩，但我不能保证什么。他被直接带到了总部的精密检测中心，在一个恒温恒湿的洁净房间里，那个出问题的部件，一个结构复杂、闪着冷冽金属光泽的合金件，静静地放在铺着软垫的工作台上，旁边是各种高倍显微镜和检测报告。几位面色凝重的工程师和技术人员正在讨论。看到协调员带进来一个这么年轻，甚至有些青涩的亚洲面孔，他们都露出了诧异和些许不以为然的神色。陆晋生没有在意那些目光，他戴上专用手套，小心地拿起那个部件，很沉，手感冰凉。他先按照工程师的指示，在显微镜下看了那些报告里提到的应力痕迹区域，确实非常微小，若非在特定光线下和高倍放大下，几乎不可见。他看了很久，然后放下部件，闭了闭眼。我能问一下，他转向负责的工程师，这个部件在精磨前以及精磨过程中是怎么固定和支撑的吗？还有，精磨后的退磁和清洁流程是怎样的？工程师有些意外，但还是调出了工艺文件，解释了家具设计和支撑点，以及标准的退磁清洗步骤。一切看起来都符合规范。陆晋生听着，手指无意识地轻轻抚过部件上几个非关键的区域，感受着金属表面的质感。忽然，他的手指在一个靠近某个复杂曲面根部，并不在主要受力路径上的位置停住了。那里的手感有一丝极其轻微的滞涩，和周围区域那种均匀平滑的触感略有不同，就像是有一层肉眼看不见的极其微薄的东西附着着，或者金属本身的晶体结构在这里有一点点疲软。这里，他指着那个位置，在精磨前的工序中，是不是有过局部的非标准的辅助支撑或者临时工艺基准点？或者在热处理或前道加工时，这个区域承受过与其他地方不太一样的应力？房间里静了一下，一位年纪稍大的工艺工程师猛地抬起头，快步走过来，戴上眼镜，仔细查看陆晋生指的那个地方，又翻看厚厚的原始工艺记录。过了好一会儿，他抬起头，眼神复杂地看了陆晋生一眼，对项目负责人说，他指的这个地方在早期的粗加工阶段，因为结构特殊，确实设计过一个临时的工艺辅助支撑点，后来去除了，并且按照标准进行了表面处理。记录显示一切正常。但是，如果我们假设那个临时支撑点去除后的处理，或者材料在早期阶段因此积累的微观应力与后续精磨的应力叠加，而精磨的家具支撑点分布恰好与这个早期的记忆点形成了某种不匹配的应力场。他的话没说完，但意思已经很明显。这不是单一工序的问题，而是一个跨越多个制造阶段极其隐蔽的应力历史叠加问题。常规的逐工序检查很难发现，因为它需要将部件的生命历程作为一个整体来审视，并且对材料在不同加工条件下的行为有一种近乎直觉的关联想象。后续的深入分析和针对性实验证实了这个推测。解决方案虽然仍需细致设计，但问题的根源找到了，方向明确了，项目组和供应商都松了一口气。陆晋生没有参与后续的解决方案制定，那不属于他的领域。他回到了自己的分厂，继续他的学徒工作。但这件事像一块投入湖面的巨石，激起的波浪久久未能平息。他获得了总部项目组的正式感谢，甚至有一笔不菲的特别奖金。但更重要的是，他的名字在集团内部某个特定的技术圈层里悄悄传开了。人们谈论起他时，总会提到老将军的意向，提到培训中心的案例，提到这次应力幽灵事件，语气里混合着好奇、惊叹以及一丝不易言说的神秘感。
这个年轻的中国学徒似乎有一种与机器和材料沟通的奇特天赋。面对这些，陆晋生却感到一种更深的疏离和困惑。他真的有什么天赋吗？还是只是运气好，每次都恰好撞上了？那些所谓的直觉到底来自哪里？是父亲那些零散的经验碎片？是自己漂泊生活中对细微变化的本能警觉？还是别的什么？他并不觉得自己比别人聪明，也不觉得自己掌握了什么秘而不宣的知识。相反，他常常感到自己知识的贫乏，感到自己与周围那些受过系统良好教育的同事之间存在的鸿沟。这种被神化的感觉让他不安，甚至有些孤独。秋天的时候，分厂举办了一个小型的技术交流会，施密特先生意外地出席了。会议结束后，他特意走到陆晋生面前。最近怎么样，陆？他的语气很平和，像长辈询问晚辈。还好，谢谢您，施密特先生。还在学习。陆晋生恭敬地回答。施密特点点头，蓝灰色的眼睛看着他，仿佛能看透他平静表面下的波澜。我听说了一些事情，压力很大。陆晋生犹豫了一下，在施密特平静的注视下，他很难掩饰。我有时候不太明白，我不确定自己做到的到底是什么。施密特沉默了片刻，示意陆晋生跟他走到车间外面一个相对安静的角落。傍晚的风有些凉，吹动着他们的衣角。施密特缓缓开口，声音在风中显得很清晰。技术不仅仅是图纸、公式、标准和流程，那些是骨架，是肌肉。但要让机器完美的运转，制造出完美的产品，还需要别的东西。我们可以称之为感觉、直觉、经验、智慧，或者别的什么名字。它建立在对基本原理深刻理解的基础上，但又超越了按部就班的操作。它是对材料性格的感知，对工艺过程中无数细微变量相互作用的整体把握，是在问题尚未完全显现时的敏锐嗅探。他望向车间里灯火通明的窗户，里面机器的轮廓隐约可见。这种能力一部分来自长期专注实践后的内化，一部分或许真的需要一点天赋，或者说一种特别的关注世界的方式。你父亲教给你的是如何倾听机器，这很好。但更重要的是，他教给了你一种态度，对工作对象抱有敬意和责任心，不把它仅仅看作冰冷的钢铁，而是看作一个会说话、会疲惫的伙伴。这种态度在一切以效率和标准化为先的工业体系里，有时候会被忽略，但它至关重要，尤其是在处理那些最复杂、最精微或者最意想不到的问题时。施密特转过头，看着陆晋生，你不必困惑，你正在学习的系统知识会为你那种感觉搭建坚实的框架，让它变得更可靠、更可解释。而你拥有的感觉会让你对所学知识的理解和运用比别人多一个维度。这两者并不矛盾，他们应该彼此滋养。集团里有很多优秀的工程师和技师，但像你这样在早期就展现出这种独特结合潜力的人不多。所以会有人关注你，对你有期待，这很正常，也会有压力。但记住，这不是负担，而是机会。继续学习，继续倾听，相信你自己的手和耳朵，也别忘了你父亲的教诲。这番话像一把钥匙，打开了陆晋生心中某个拧紧的结。他忽然明白了自己这段时间的迷茫从何而来。他一直在将自己偶然展现的源自过去生活经验的直觉与当前正在努力融入的高度理性化的工业技术体系对立起来，为自己不属于任何一边而焦虑。但施密特告诉他，这两者可以也应该结合在一起。冬去春来，陆晋生顺利通过了学徒期考核，成为一名正式的技术工人。他依然在汉斯师傅的班组里，但开始独立负责一些更重要的设备维护和小型改进任务。他报名参加了夜校，系统地学习机械工程的基础理论。
他依然会仔细倾听每一台经手机器的声音，感受它们的状态，但他现在会尝试用学到的理论知识去理解那些声音和感觉背后的物理原理。他发现自己对振动分析、材料力学这些课程特别感兴趣，理解起来也格外快，仿佛那些公式和曲线都是在为他早已感知到的现象提供注解。1年后的夏天，分厂接到一个来自汽车行业的紧急订单，需要加工一批高精度、特殊合金的传动部件，工艺要求极为苛刻，时间紧迫。在试加工阶段，无论怎么优化参数，成品率始终达不到要求，不是尺寸超差，就是表面出现难以解释的微裂纹。整个技术团队焦头烂额。陆晋生作为一线技工，也参与了问题排查。他仔细检查了失效的工件，观察了加工过程，听了刀具切削的声音，感受了机床在不同参数下的震动。一天深夜，他留在车间里，对着一个出现典型微裂纹的工件发呆。台灯下，裂纹的走向有些特别。他想起夜校课上讲过的残余应力分布，想起不同合金材料对热和机械应力的不同响应，也想起小时候看父亲淬火刀剑时控制水温和时间的重要性，那是一种最原始的热处理。一个大胆的、近乎离奇的想法闪过他的脑海。他找到技术主管，提出了一个假设，也许问题不在于切削参数本身，而在于加工过程中产生的热量，与这种特殊合金材料的特性，以及机床主轴在高速下的特定振动模式之间，形成了一种谐振般的、周期性的局部热机械应力冲击。这种叠加应力在微观层面超出了材料的疲劳极限，导致了早期裂纹萌生。他建议，或许可以尝试一种非常规的、动态变化的切削参数组合，打乱那种可能存在的有害共振周期，同时优化冷却液的喷射位置和角度。这个想法听起来有些异想天开，甚至违背了一些常规的加工原则。技术主管将信将疑，但眼看交货期逼近，死马当活马医，他授权陆晋生在严格监控下进行小批量试验。陆晋生根据他的感觉和对机床的熟悉，精心设计了一套非恒定的、有细微波动的进气和转速组合，并调整了冷却方式。试加工开始了，所有人都屏息看着。机床运行的声音听起来似乎比之前更加顺滑了一些，少了一点那种令人不安的间隙的谐波。加工完成，检测结果出来，成品率大幅提升，达到了可接受的水平。虽然还不是100%完美，但已经为后续的工艺彻底优化赢得了宝贵的时间和方向。这一次，在没有人觉得这只是运气或天赋。技术主管看着陆晋生，眼神里充满了惊讶和赞叹。汉斯师傅用力拍了拍他的后背，笑得合不拢嘴。消息传开，连总部研发中心材料加工实验室的人都听说了这件事，专门打电话来询问细节。陆晋生站在熟悉的车间里，听着机器的轰鸣，看着手中那个合格的工作，金属表面反射着灯光，光滑如镜。他忽然感到一种前所未有的平静和清晰。他不再怀疑自己脚下道路的真实性。这条路由偶然的机遇铺就开端，途中有过迷茫的雾霭和自我怀疑的深谷，但它正变得越来越坚实，越来越清晰。它的一端连接着父亲那布满油污的双手和专注的倾听，另一端延伸向一个他曾经不敢想象的、充满技术与创造可能的未来。而这条路本身就是倾听与理解，是经验与知识的交融，是双手的记忆与头脑的思考共同谱写的，与钢铁和秩序对话的语言。车间的广播里传来下班铃声。陆晋生仔细清理好自己工位上的工具，关闭机床电源。窗外暮色四合，远处城市的灯火次第亮起，像撒了一把温暖的碎金。他脱下工装，换上自己的外套，步伐平稳地走向出口。明天还有新的工作，新的学习，新的挑战。但他知道，无论机器发出怎样的声音，他都已经准备好去倾听，去理解，
去回应。这不仅是他的工作，也正在成为他生活的一部分。他在这片异国土地上找到的属于自己的声音和位置。今天的故事到此结束，欢迎大家点赞评论，您的支持就是我的动力。最美感谢大家的收听。